敌人只能砍下我们的头颅，绝不能动摇我们的信仰。但为了创造梦中那个新天地，你转身匆匆走进风雨，我看见为苏维埃新中国流尽最后一滴血。多少个青春背影消失在夜里，换来珍惜。我们也决心与华北人民共甘苦共生死，宁可牺牲自己也要把敌人引向绝路。为了新中国前进。不相信有完不成的任务，不相信有克服不了的困难，不相信有战胜不了的敌人。让祖国人民听我们胜利的消息吧，宁愿自己牺牲，绝不暴露目标。奉献给这片辽阔大地，我多想伸手紧紧拥抱你，告诉你我要把有限的生命投入到无限的为人民服务之中去。死后把我埋在马兰，要干就干最难的，要飞就飞箭在机，绝不放弃为祖国和军队去战斗的机会。